开工了，兄弟们啊！新年第一站海南岛，到地方就花2万块钱包了一个43米长的大船。这次我们是做足了准备，去深海干它1天1夜。据说深海大石斑都100-200斤，我们带的也是巨物钓组，用来给鱼保鲜的冰，我们就买了1吨多。可想而知，这次我们的信心到底有多足。今天的风浪有点大，但是对于有过10多次海钓经验的我，那只是毛毛雨了。大船经过3个小时的航行，终于到达钓点，于是我发烧了。到地方了，兄弟们啊！到达钓点，看看，哎呀，太难受了。我是万万没想到啊，口罩时期都挺过来的男人，今天竟然发烧了。到地方刚停船，这个大哥就中了一条大石斑，纯新手啊，一次海钓经验没有过。我操！哎呦我的，这是，你是。这条深海大石斑大概有30斤左右，直接给我晕船症都治好了。于是我下去第一杆就挂底了，然后我低头绑了块铁板，喝了一瓶可乐，又晕船了。等我再次醒来，已经凌晨5点多了。这是我中的第一条鱼。什么玩意儿是？1斤多，1斤多，是。这么一个。啊？哪个你箱子？你箱子呢？开光了。啊，开光了。董事长1天1夜才钓了5条鱼，据说还有2条是别人的。看着他的鱼货，我终于不掉心了。经过我们6个人的1天1夜努力，终于钓了半箱鱼。只用了10斤的冰，剩下的1吨多化成水流入大海了，就好比我们的2万块钱打水漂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但是我们刷过传媒的精神是永不服输的，输了也不认。于是第2天我们马不停蹄的又花7000块钱包了一艘钓鱼艇。据船长说，这是个神秘钓点，到了话就能保护，狗都能上岸。到地方了啊，手法很简单，就是抽停。拧劲儿，就是它绕在一起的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现场5条船，1条没钓着，连条小鱼都没有。我怀疑是有人放鱼，但是暂时还没抓到是谁啊！等我抓着，我把牛给他嘎下来。今天必不可能空军，我们要上绝活了。哥，今天必不可能空军呐！这是啥浆糊啊？先把潜水员放出来，看看有没有鱼。加油啊，老铁！这是活体探鱼器。哎，空军就别回来了。哎，哇！先把探鱼器放下，看看什么情况。好了。潜水员回来了，看有没有货啊？灭火！看螺啊！有没有鱼？今天不走了，今天啊，搁这看着呢。我看看螺。一天都没走，翻个宝。八爪。这是什么螺？这是？将军鲍，假鲍鱼，买的鸡。这是塔螺。将军鲍得多炖会儿。哎啊，这是塔螺。塔螺。我也是服了，潜水员说下去1条正经鱼都没看着，全是螺。哎呀，7000块钱钓3条鱼，这鱼可挺贵啊。又完了这里，看，哎，明天这不好就爆皮了。
这胳膊也晒通红，还是皮肤太嫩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去年虽然包了2条船，一共赔了2万7，但是我们不服输，又花4万块钱包了一条3天2晚的深海1号斗金枪。最低折了，送点东西呗。你可以近拍，这是最低。送点什么东西啊，老板？对，鱼没钓呢，买铁板花5500，什么意思？啥也没干，先赔5500。那不能这么话说，有可能赔1万呢。一条没钓着，船费搭的。这一次我将拿出我30年的功力，加上我毕生所学，干一条大金枪，刷锅传媒啊，裤衩赔没啊，铁铁。